大家好，我是九班娜，我们一起去高雄走走吧。喜欢我影片的朋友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我先搭乘火车到高雄火车站，到火车站之后，我就先前往今天的住宿饭店玉树商旅站前馆，离火车站很近哦，就在火车站对面而已。我是假日住宿，1晚2100元，提供给朋友参考。玉树商旅在高雄有很多分馆，订房时可以以你想去的景点就近订房哦。房间空间还蛮大的，浴室没有浴缸，是干湿分离的，基本备品都有。这里对我来说最大的优点就是离车站很近，交通很便利，也有附早餐，早餐是采自助式的。稍作休息一下，我就前往爱河搭乘爱之船，全票1人150元。爱之船有现场购票处，买好票之后再排队等候上船就可以了。乘船处及下船处为同一位置，售票处就在乘船处的旁边。爱之船的航班时间为下午3点到晚上的10点，班次时间大约30分钟一班，但能会依现场状况稍作调整，所以通常不会等太久。像我这次也是很快就搭到船了，并不会等很久哦。爱之船是使用零噪音、无污染的太阳能源，环保节能减碳，船身舒适安稳，开放式的空间，观景视野很开阔，可以将沿途美景尽收眼底。船上还有亲切的导览人员介绍沿途河岸风光，是个很好的体验，很推荐给大家哦。爱河沿岸汇集高雄夜晚的璀璨灯光，浪漫的氛围，徐徐微风吹来，波光粼粼的河面上倒映着沿途的景色，真的是很舒心的行程啊！如果有朋友想在爱之船上看落日的话，也可傍晚时分来搭乘哦。爱之船的航程时间大约是25分钟，从爱之船国宾站出发，沿途会经过新作码头、高雄市228和平公园、真爱码头、游喜音乐中心、博二大港桥、光农码头、高雄桥、鳌耀龙峡，最后再回到爱之船国宾站。到了大港桥就会转头回程了。所以你上船时，不管你坐哪一边，两边的景色都可欣赏到哦。
搭完爱之船，我就在旁边的白色猎人货柜屋吃点东西，也休息一下，继续欣赏爱河的美景。位于高雄爱河旁的白色恋人货柜屋咖啡厅，这里有美丽的河光景色，浪漫又优美的摆设环境，纯白色的货柜配上等等灯饰，显得浪漫又优雅。坐在爱河河畔河景第一排，边听现场演唱边欣赏河岸景色，又可填饱肚子，难怪这里的生意一直都这么好啊！这也是欣赏爱河景观的好地方哦。非常的开心，那最重要就是希望大家今天都可以过得非常的开心哦。吃完东西，我就打算边走边逛回饭店。如果朋友们想利用大众运输到爱河搭乘爱之船，可以看我怎么走哦。首先，我先沿着河东路往五福山路的方向走，途中会看到贡多拉船的售票处，这是除了爱之船之外的另一种游河的方式哦。贡多拉船全票1人200元，船身看起来很漂亮，下次可以来乘坐看看。只是这种的不适合白天乘坐，因为没有遮阳板，但晚上乘坐感觉就很不错咯。到了五福山路，也就是五福桥，我就左转，左转之后就会看到玫瑰天主教堂。再继续往前走，我走到了大利百货。大利百货的顶楼有空中乐园，有空中海盗船，还有单轨列车，是很特别的百货公司哦。大利百货有水平薄板跟垂直安定翼所构成的玻璃帷幕外墙，夜间加上 LED 灯光效果，与不同的距离角度都可看见不同的样貌，就算没有进去逛，光是看外墙都觉得很华丽了呢。大利百货过个马路就是城市光廊了。城市光廊是由9位高雄在地艺术家合作规划，以光为主题创作一系列的作品，使装置艺术与光影交错，让白天绿意盎然的中央公园，到了晚上就成为了风情万种的城市光廊。刚刚经过的玫瑰天主教堂，教堂造型有哥德式教堂风格，混合部分罗马风格，外观典雅、优美而华丽，也是许多人来高雄必游的景点之一哦。从爱之船走到中央公园站大约20分钟。高雄捷运的红线中央公园站就在这边。来到中央公园站，非常建议到1号出口处参观一下。中央公园站是由英国著名景观设计师所设计的，出入口展现了结构力学与美学，再结合流水的设计，打破一般人对于车站的呆板印象，而是一个景点来着。我从中央公园站搭乘捷运到美丽岛站。美丽岛站是由日本设计师所设计，以祈祷为主题象征。车站内部的公共艺术作品《光之穹顶》乃是由意大利艺术家所打造的。站内的光之穹顶位于红线与橘线的人行交汇处，由4500片玻璃所组合而成，直径约30公尺。总面积为660平方公尺，为全世界最大的一体成型单件玻璃公共艺术作品，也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玻璃相看艺术的巨作。光之穹顶共分为4个区域，水、土、光、火，分别代表着孕育、成长、创新与毁灭重生等不同的意义。
美丽岛站更多次入选为全球最美捷运站之一。若有到高雄旅行，非常推荐来到美丽岛站，抬头看看这美丽的巨作，让生活多点休闲与美感。高雄捷运美丽岛站为橘线、红线的主要交汇站，素有捷运之星的美名。高雄捷运美丽岛站为目前全世界最大的圆形车站。1号出口可到六合观光夜市，走路大约6分钟。六合夜市有许多小吃摊，两旁的摊位琳琅满目，应有尽有，一定可以找到你喜欢的美食哦。接着我就走回美丽岛站，我搭乘捷运到高雄车站。高雄火车站为了高雄铁路地下化的兴建，目前到高雄火车站会看到工程围篱，暂时看不到火车站的全部外貌，预计最快2025年会完工，期待看到高雄火车站的新面貌啊！高雄的夜晚既浪漫又美丽，搭配光影设计真是光彩夺目，目不暇接。下部影片我们一起去看看白天的高雄吧。喜欢我影片的朋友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我是Giovanna，下次我们再一起出来走走吧。